我今天真是闹心。今天一天来了，这是第2次的维修站了。我们上午在那个江西的瑞金去，本来想换2桶机油，去了以后他给我换的是15W40的。哎呀，我这后去问他，我说我平时换的是5W30，那15W40能不能用？当时那个说我们平时都是换这种，是没事儿，肯定能用。当时一想的话，我说他总这样说是吧？他们是专业的，因为我是打的这个江铃福特的这个售后电话，找的那个他们的一个售后点，然后我就过去的。然后我想你们是专业的，就换吧。我们现在来是梅州这个地方，来到梅州这个地方，在路上就感觉这个车超车的过程当中就感觉很费劲，没有力。然后后面我停车以后，把那个机油的那个照片发到我们一个车友群里面去问了一下。然后我们车友群那些车友们一看，我去，你胆子真大，还敢用这种机油？就是15W 机油，就是不能用我们这个新时代全顺 V348上面，它可以用到那种普通的全顺，就是那种自然吸气的那种发动机的那种全顺，或者说一些自然吸气的皮卡上面。因为那个机油是低转速发动机用的，我们这个 V348是高转速的发动机，就是说你在长时间行驶当中，那个机油非常黏，就是你长时间行驶当中会就是润滑不好，就是发动机就有可能就报废掉了。把我吓得，我说赶紧，我就又打售后电话，找到这个指定的这个维修点来，我们换的那个福斯的机油，因为我一直用福斯机油。上午我在那问他，他说没有福斯，他们这边就用那种15W，还跟我强调那个就是专用的，我们是指定的售后点啊，我们是厂家售后的，你这个还不相信吗？那我就换了。然后这个地方它有这个福斯的机油，那我们让那个师傅去拿了，在这儿再换一下那个福斯的吧。它主要是这边这个车比较少，很少用到。我们刚才想着换一个那个柴绿，这儿那个师傅说不一定有呢，要看一看库房，有的话就换上，没有那我就再凑合着用了。就是那个柴绿，还行，因为柴绿现在一共柴绿才跑了，就上一次换就跑了就7000多公里。柴绿的话，一般跑到1万2万都没事的。师傅，那个柴绿有吗？等一下。哦，要查一下是吧？这个查询。行。行。你们这边这个车很少吗？很少。我们这边主要是轻卡、皮卡这种多是吧？市区哪里都能跑嘛，是吧？不限行，不像发达地区。他可能那个瑞金那边也是，他可能这种车比较少，他直接拿的那个那种那个是不是这种卡车上面用的？对，那个15W 杠40的那个机油卡车上用的是吧？这个车不建议用这个，用了很容易出现说把你这个正时链条那些拉长。就拉长吧，太黏了，太费劲了嘛，黏度太高了。对呀。要是还好，我们这些广东地区是那个气温高，如果是气温低的话，着车着不了，着车打不动嘛。对，打不动。对，我就是想着我在路上就是开过来说超车的费力就和平时用的不一样，就是我在走的时候就超车，感觉这动力上不来。好嘞。然后我又打电话打那个厂家售后，他说在哪换呢？我说在那儿呢。他说不能用那个就15W40的，你说这个车属于是高转速的发动机，对，用那个太黏了，对，太稠了嘛，发动机受损会很严重，对，等于阻力太大了。对呀，我这一想，行，我先帮您查呗。行，你查一下，谢谢你啊。这才是真正那个福斯的 V348专用的3.5升，我一直以前都用这个油，跑了十几万公里，全是换那个油，就今天上午在那儿给我搞坏了。好，那麻烦你们啊。上面的就是一个工时费，然后常规保养就换个机油的工时是50块钱，然后这柴油滤的更换工时也是50。然后呢，福斯机油，然后福斯3.5升的嘛。对，3.5升的，然后是2瓶，388一瓶。行。然后呢，柴油滤一个是182一个，然后空气滤是70。机油率是175，总共价格157，总共价格是1285啊。麻烦您帮我帮我这个名。好。
然后您这个如果要开票的话，就现在就开不了了，因为财务下班。不用开票，不用是吧？不用。好嘞。这是刚才那个报价单，一共下来是机油、机滤、柴滤、空滤，它工时费一共是1285。不过这儿地方还挺好，还有休息室，倒的茶水。人家要不然的话5点钟就下班了，是我提前打电话跟他定了个时间，我说他晚下班一会儿，技师晚点走，还有小点心吃。早上刚花了580多，这又花了1200多，真是花钱太快了，差点还把车报废掉。幸好是我们，你看，因为经常开车吧，你就车稍微有一点不正常就能感觉出来，然后我又赶紧问的，这机油给我们换的不行，就给这个江铃福特提个小意见，下面的这些。指定的这些维修厂，比如你小一点的地方，你指定的维修厂可能技术不达标的话，应该给一些他们这些技术人员简单的一些培训，是不是？他当时还特别肯定的说，他们就是换这个。对呀、就是换这个。我还跟他强调，我说这是 V348，不是那种普通的全车，你没有用过这样的机油。他说他们是专业的，把我都搞懵掉了。我说好吧，这一换还好。刚才那个这边这个。售后点那个人还说你没有找他们吗？然后我想我都跑到梅州来了，我说算了吧，你还跑回去还找他们，车都跑坏了，我说赶紧换掉吧，反正就500-600块钱吧，就当买个经验了，这个经验就有点贵啊。给我们弄好了，车开过来了，要走，天要黑了，好快，好，谢谢啊，好。这么快天黑了哈，好，谢谢啊。哇，这边天黑的好快，才7点钟天就黑了。剩下这么一点啊。行。